头发的长度，鞋子的颜色，他常要面对很多抉择，舒服的床铺或老师的脸色，他常要背很多单字，增进了程度，凭英文的检测，有时会遇上一些麻烦，回家的长路是埋伏和险恶，他常常坐在围墙上看火车经过，他常常翻开报纸查本周星座，他常常发呆在重要时候，所以每件事都反复确认，以防有听错的彷徨，关于一些把握或错过或懊悔，有心无心的过错，不喜欢啰嗦，有时比较少讲话，看着书听着歌幻想着长大，少年维持着烦恼，专心在他的烦恼，微不足道的烦恼，少年维持着烦恼，专心在他的烦恼，微不足道的烦恼。当然他有他的烦恼，有时是没法，有时是不想去赶跑，比如说懂自己的人多么难找，好学校多难考，和爱恋的缠绕，喜欢的女生他等待着回应，家里的规定爱情这时是违禁，一星期两次他补习班的背影，在夜里画面一直重播不会停，写成一首诗他投稿在校刊，做青涩的文字是青春的套餐，他了解少年不怕累，老人怕爆肝，不懂人长大爱孤独，小时怕
落单，而处于这个似懂非懂的年纪，和属于未来琐碎的成熟相比，他想的太多显得不切实际，他觉得没有人懂是寂寞的时期。这少年维持着烦恼，专心在他的烦恼，微不足道的烦恼。这少年维持着烦恼，专心在他的烦恼，微不足道的烦恼。现在的生活没想过多年后却发现这成为乡愁，他很在乎承诺，没想过多年后没比较多联络。